在现场这样听，我是特意的有把音效开到最大，然后你们可以稍微听听感觉一下。有没有注意到，光声音就有一个呈现出来的左右声状，其实跟一般语音差别非常大。重点是在这个上是特别有没有感受到？其实它只是台小笔电而已，但是跑出来的音效其实非常舒服。它其实很适合，它拿来播电影、看电影也非常合适。这样。而且经过小编的实测之下，5系列拿来跑游戏也非常的顺畅。其实基本上建构在于是它的显卡非常好。它处理器是Core i5，但是已经也很够用了。然后在那种如此在同跟 i7 同样规格的情况下，它跑起来游戏的速度效果也非常的优秀，这样子。所以那一天我测试反而 i7 那台测试没有多久，7系列没测试多久，反而都是在玩5系列这一台，因为它的音响JBL的这个音响效果非常的声音带来的音效的感觉非常的好，然后再加上。它既然跑得动的话，它的显示都好，有没有？爆炸的声音这些的清清楚楚，可以听得到，然后不会声音，然后不会有一些一般笔电播放出来那些音声破掉。啊，当然我不是来推销安卓 OS 的，所以。我是来分享一下，这是目前。